什么是荒野天花板？表姐要比烟花闪，利用草绳将虫子绑扎起来。表姐竟然玩起了钓鱼不用鱼钩的把戏，简直是秀出天际。当然，日常上山打野的戏码那自然是不能少的，毕竟没有打野的生活，一切都是那么的索然无味。上期表姐可是直接实现了新一年的旱稻收获，这可是表姐每一年之中最为重要的一环。毕竟天天再怎么吃肉，那也是离不开大米饭的。同时，表姐也是回顾了一下种植旱稻的时间里，不管是管理旱稻也好，还是和小姐妹一起在稻田摘瓜也罢，那些日常生活之中最美的发光点。当然，最后表姐还是秀了一手出神入化的超简易打野陷阱，直接将其布置在地面之上后，那可是轻松的收获到了一只野鸡和鸟，绝对是顶呱呱级别的操作。本期表姐则是又干起了活计来。之前表姐和族人一起将这一片山地好好的砍伐了一番，准备开荒种地。在草木晒干之后，将草木焚烧的情况下，这片土地变成了这般的模样。后续的话，只要翻土之后便可以耕种了。而表姐也是趁着还没到达种植的季节时，带上了小猴子一起来到了这片土地上，收集起了那些大块的木材。这些木材个头比较大，一来是可以继续用来当做柴火，二来是将其清理开来，以方便日后在种地时少一些障碍物。由于场地比较大，木材也比较多，大表姐可谓是干得热火朝天。2-3个小时之后，那可是汗流浃背，体能的消耗十分的巨大，身体也是需要好好的补充水分。于是乎，这颗带来的大西瓜便有了用武之地。西瓜含有大量的水分和糖分，这些对于表姐来说可谓是再好不过，加上吃起来味道又好，可是把表姐给吃嗨了。当然，小猴子自然也是美滋滋的吃了起来。不得不说，这一人一猴可谓是和谐之极啊。昨天花费了一天的时间，表姐总算是将柴火给清理完毕了。今儿没事的她打野的心情那是难以抑制，一大早就来到了新的竹林查看了起来。毕竟这片竹林可是新的地界，表姐上一次那是美滋滋的收获到了一只超大的竹鼠，而且竹林之中可不只是有竹鼠的存在。这不，表姐便在一棵竹笋之中发现了一个破笋，这一看就是有着类似竹节虫一类的存在。不过令表姐意想不到的是，里面竟然不是竹节虫，而是一只超大的天牛幼虫，这般的体型简直是大得惊人，可是把大表姐给高兴惨了。要知道之前捕捉到的天牛幼虫基本上都是需要砍开树木才能获取，捕捉的难度不大，但是很耗费力气，毕竟要砍树，而且个头有这只的一般大小就算大货了。可惜的是，一番搜寻之下，表姐并没有发现新的虫子了。不过虽然没有找到新的天牛幼虫，但是表姐却是意外的发现了好东西。看看这一处被动过的泥土，这一看就是竹鼠挖掘而出。见此状的大表姐当机立断，立马找来了一根竹子，开始对着这一处泥土探查了起来。最终可谓是皇天不负有心人，在表姐的一番查探之下，下方的竹鼠洞那可是无处遁形。再看看这洞口的大小以及周边的情况，大表姐判断里面是有竹鼠的，而且竹鼠的个头估计还不小。不过今儿没有带来挖掘工具的她，自然是不会采用挖掘的方法捕捉竹鼠了。表姐开始在周边砍起了竹子来，准备利用这些竹子打造一个竹鼠陷阱。布置打野陷阱对于表姐来说，那可谓是老太太擤鼻涕手拿把掐的事。毕竟能靠技术的活计，那就不要靠蛮力了。尤其是表姐之前挖掘了一大片的土地，耗费了半天的精力，没想到最后虽然出货了，但是竟然只是一只1斤多的竹鼠，货不大，还累得够呛。只见表姐先是将2节竹子其中的一节末端削尖了脑袋，而另外一端则是在两端分别开凿出了2个对穿的孔洞。接着表姐拿来了细一些的竹子，砍下了其中的一节下来，并且将竹子两端开出孔洞，再在孔洞处加装上了2根细竹子。这样的话，2根细竹子在穿过大竹子上的孔洞之后，整个竹子装置便可以自由活动起来。一看表姐就是要设计一种开合式的装置，用来夹住竹鼠。确保装置没有问题之后，接下来考虑到竹鼠的皮很厚，但是靠夹住对方的话，除非表姐一直守着，一旦夹住立马出现，否则竹鼠逃走的可能性很大。为此，表姐又在竹子上加装上了一排尖锐的竹剑，这样的话，一旦夹住竹鼠，那竹鼠大概率是没有希望逃走的。在仔细的检查了一遍竹剑部分后，表姐这才算是对这个装置比较的满意。随后便来到了竹鼠洞口处，准备布置陷阱。表姐先是将竹鼠洞口处清理出来了一块平整的场地，这样的话才方便放置陷阱。接着将大竹子尖锐的一端直接敲击到了泥土之中，作为固定端来使用。随后则是将竹剑端给放置到了大竹子的孔洞内，这样来回的拉扯之下，好好的调整了一番，以便达到最佳的位置。毕竟要是安装不到位的话，被触发时卡住了，
竹鼠可就跑了，那可就可惜了。在确保了安装无误之后，接着表姐便要设置动力源部分，毕竟是要有外力拉扯竹箭端，这样的才能夹住竹鼠。表姐设置的外力依旧是最为常见的弹力，2根韧性极佳的长木棍弯曲之后，便可以提供出弹力来。接着表姐又是寻来了2根树皮，将其作为绳子分别绑扎在2根弹力木棍末端，以及竹箭装置的2根细竹子末端，连接成为一个整体。将竹箭向后拉扯的时候，长木棍便产生了形变，回弹之际便能够将竹箭向前拉扯。这便是整个打野装置的主要原理。不得不说，表姐的打野技巧那真是秀啊！最后，表姐在将陷阱拉扯开来后，又在中间卡上了1根木棍，整个装置便处于受力平衡了。一旦竹鼠出来，只要出动就会触发卡条，从而触发整个陷阱，进而直接领盒饭。好好的测试了一发之后，在确保了陷阱无误的情况下，表姐这才满意的离开了这里。而后的表姐可是又发现了一颗被虫子咬了的竹笋。这一次砍开竹笋之后，表姐有收获到了1只超大的天牛幼虫，今儿那可是发现了2只大货，简直是让表姐开心到飞起，当即就砍来了竹子，将虫子装了进去。而在一番搜寻之后，表姐本来是打算再看一眼陷阱后就回家，明日再来查看陷阱的，但是没想到这才过去不到2个小时的时间，陷阱竟然被触发了，1只竹鼠直接被门给夹住了脑袋，那真是悲催的很。见此状的表姐可是开心的很，赶紧的上前查看了起来，毕竟今儿这运气也是没谁了。说句收获满满一点也不过分了。仔细查看了一番，确定竹鼠已经狗带了之后，表姐这才将竹子装置给拆开，把竹鼠拿了出来。唯一有些遗憾的就是这只竹鼠没有表姐想象中的那般大小，大概也就1斤半的样子，要比她之前挖到的那只大上一些。但是今儿有着这么多的收获了，已经算是十分的不错了。表姐也是一个懂得知足的人，更何况在回去的路上，表姐又在一棵竹笋上有了新发现，从里面找到了1只超大的天牛幼虫出来，简直是不要太开心的节奏啊！最后将幼虫装入到竹子之中后，表姐这才满意的拿上竹鼠和竹筒，开开心心的下山去了。今儿自然不必多说，又是愉快的一天啊！好好的吃了2天的山珍之后，表姐今天决定换个口味，搞点河鲜吃。而表姐捕捉河鲜的方法可以说是十分的独特，相当的秀。装河鲜的容器还是利用芭蕉树叶折叠起来，再绑扎好的树叶盒子。至于钓鱼的工具，竟然不是鱼钩，而是1根竹子末端有着2条根细竹条，竹条之上再绑扎上蛋白质蠕虫，这便是大表姐的钓鱼工具。好家伙，我直呼好家伙！大表姐这操作那真是纹身师闭眼，给我秀了一脸啊！只见大表姐拿上钓鱼工具，来到溪流之中，将钓鱼工具深入到溪水之中，随后向上一滴了，下方的鱼儿便被提到了芭蕉叶之中。再仔细一看，这鱼儿似乎还是花鱼，长得很好看。表姐的这种钓鱼方法看起来可是很高效的，上鱼的速度那是十分之快，不一会的功夫就钓到了7、8条，甚至还钓上来了1只螃蟹。这种钓鱼方法在当地可是十分常见的，看看就表姐的朋友都是很快操作了起来。由于芭蕉树叶比较容易破损，为此大表姐每钓到个10条左右的鱼后，都会将这些鱼儿倒入到竹篓之中，以防止芭蕉树叶破损造成损失。其实这种钓鱼方法主打的就是一个熟悉鱼儿咬中虫子的波动，一旦鱼儿咬住虫子，表姐便快速的将其提起来，紧接着鱼儿便掉落到了芭蕉叶之中。这般的操作对于大表姐来说，基本上相似，没有什么难度的。上鱼的速度十分之快，接连着怕是就撞了3、4次的鱼货从芭蕉叶中倒入到鱼篓之中。别看这种小花鱼的个头不大，但是其味道却是十分的鲜美，平日里想买还不容易找到。花费2楼1个小时的时间，表姐最终怕是收获到了得有个40、50条的样子，简直是不要太爽。将其倒出来之后，那可是铺满了这个大锅的锅底，估计怎么着也得有个1斤多的样子。这种小花鱼在吃之前，还需要一条条的将其内部清理干净才行。最终清理完毕之后，便可以直接将其放入到锅中加水炖煮了起来。其实小鱼用来油炸也是十分不错的，不过今儿表姐和朋友主打的就是搞野炊，为此那便是怎么方便怎么来了。烹煮的鱼儿里面还加上了一些香草，用来起到去腥增香的作用。看看这一锅的鱼肉和鱼汤，看起来可是十分的不错。挑出来的鱼肉肉质细腻，香而不腥，再搭配上带来的大米饭以及老黄瓜等食物，这一餐吃的表姐和她的朋友们那叫一个无比开心啊，爽歪歪。